猪猪丈夫晒全家福剪影，手捧女儿父爱满满，猪猪温柔浅笑幸福洋溢。12月27日凌晨，猪猪的丈夫王云佳分享了一张全家福剪影，一家人三口同框，十分温馨。照片中，王云佳将女儿捧在自己的手心里，低头逗孩子开心，爸爸宽厚的肩膀与女儿娇小的模样形成鲜明对比，给足孩子满满安全感。王云佳就好像一颗钻石，有很多的切割面，不同时候展现出不同的气质，但是每一面都让猪猪一见倾心。成为父母之后，王云佳晒娃频率比猪猪都要高出许多，可以看出她在女儿的成长过程中参与度是非常高的，是一位爱家疼孩子、有责任心的好父亲。猪猪从光鲜亮丽的女明星变成了略显蓬头垢面的老母亲，都没有太多时间打理自己，一切都是因为爱。此前夫妻俩还为女儿举办了一场命名仪式，在好友晒照中，宝宝的大名意外曝光，叫王珠宝，大概就是字面意思吧。王云佳和猪猪的小宝贝，不少网友吐槽有点土，但确实是很有温度的名字。